另外一件事，另外一件事，影响比较大，就是这个中国这边的那个税改，中国这里的税改说，对境外人士，你待满超过183天的，就要实行全球课税，从2019年的1月1日开始，就是说你中国境外的收入，全部，只要你待满一百八十三天，什么股票啊，正式收入啊，动产、不动产这些产生的收入，通通都要按照中国这边的法律抽税。那我一看，我不得了啦，我不是20%，就是有可能接近30%吧，就是他那个集聚了，我至少会是20%的啦，一不小心就会到30%了，那这怎么玩啊？可能真的要这样搞的话，我可能就是不要来了吧。而且这个不止影响我，所有来中国这里开厂的那些干部啊，或是派驻人员啊，各式各样的都有关系。老板来这开厂，老板更会。那他就只能全部用 local 的，可是你开了个厂在那里，然后全部人都是用 local 的话，老板会安心吗？我觉得不一定吧，很难说哈，有可能他就直接关了。另外一种可能就是他是用轮的嘛，半年轮子这样。哎，这些都是有可能的。不过我也很好奇，他要怎么知道我在台湾的收入呢？全世界好像只有美国才比较有办法去压迫其他世界的银行去透露说，哎，在你这里开户的哪个是美国人？我听说去在美国人去其他海外银行开户，他们都会叫你签个东西，说什么什么，你在这里开户资料，我们会给美国政府看你同不同意。如果你同意的话，我才让你开户。哎，总之，现在看公司态度就是看着办吧。就是这样。